来。老三台湾的菜头好滋味，台湾的布袋面真出名，顺我食香，逆我食好，我菜头贵，行起来。 叫我笑的树啊，叫我笑的花，叫我笑的叫我，啊！我上古锥啊！当当，有人行讲讲，粉圆米粉 QQ。开始。各类菜啊，各类菜，一呀一，
红豆好食是青草好食？都好。都好吃。啊你咧？红豆好食是青草好食？能好食哦，你上胖场。甜的好吃。要讲台语。红豆。红豆较好食。鲜炒好吃。红豆好食好赞。鲜炒。你拄则讲马路的台语是啥？尾茶糖。遮熬。古早到达有名声，南来北往山海线，拢爱经过咱彰化。八卦山顶有大湖，落水溪边好餐园。鹿港2月满市街，好美事伊好读册，心形赤土无礼庙，独一无二爱保守。溪湖区可真郁闷，花花白绿红红红，二零柳丁伊滚滚，大城西瓜红红红，下手巴拉脆脆脆，田尾花蕊水当当，福兴牛奶香讲讲，粉圆米粉 QQQ， 鼻头鼻仔肥出出，黄金黄金大海海带活跳跳，新港有名是蒜头。山风有人欣喜，男女老幼乐安然，百姓朴实真打拼，企业成功占头名。下尾脚踏车，世界第一上是行。语言主流化，古典文化咱来看。有乐工商小工厂，无水无船咱少去，情人牵手向前行，国际发展。